那一夜，我們歌唱，石中怎能忘記得了那夜唱起國際歌的情景呢？是那一年的5月，也是木棉花開的季節，還是個大孩子的我，卻處身在一個暗無天日的地方，陰暗、潮濕、蚊蚋叢生，四周是鐵枝、鐵門，門外還有軍棒的黑影。我坐在冰涼的水泥地上，書開了一張手汗斑斑的字，紙上是他們為我用鉛筆偷偷寫下的歌詞。入夜了，暗淡的壁燈照着這方6乘4的小室，四周靜悄悄的，只有偶爾傳來牆外的蟲鳴。靜，很靜，但我的心卻一點不靜，因為我知道其他小室內也有着許許多多與我共同命運的人，緊張地等待着這樣的一刻。我焦急地等待着，竭力地在暗淡的燈光下念着這早已背熟的歌詞，我還一次又一次默默地背誦着，生怕忘掉了一段旋律，一個音符。蓦地在萬籟中，一個雄壯的男高音響起來了。起來，飢寒交迫的奴隸！起來，全世界受苦的人！就像山谷中四方八面的回響，突然之間一齊響起了暴風雨般的歌聲，滿腔的熱血已經沸騰，要為真理而鬥爭。我只感到我的口在張開，我的喉頭在抖動，我的熱血在奔騰。我聽不到自己的聲音，但我又切切實實在這暴風雨般的歌聲中感覺到自己。舊世界打過落花流水，奴隸們起來，起來！不要說我們一無所有，我們要做天下的主人。我第一次這樣拼命地縱情高唱，是這樣獨個而鎖着的唱，歌聲又是這樣的與1,000,000個鎖不住的心、鎖不住的理想匯在一起，震撼着黑暗。我第一次感覺到，這真是一首億萬人的戰歌。歌聲中響起了一陣軍棒惡毒地敲打鐵門的聲音。我他是那樣的渺小無力，在雄渾的歌聲中，他只不過是一個可憐的噪音。砰砰砰，有一紮敲打的聲音，不過聽得出，這不再是敲打在鐵門上，而是敲打在歌者的肉體上。然而聽不到叫痛的呻吟，聽不到求賢的叫喊，只響起了更雄壯更嘹亮的歌聲。這是最後的鬥爭，團結起來，到明天英特納從內爾就一定要實現。自此之後，5月的歌變成了我生命的歌。我知道終有一天我的生命會完結，然而歌的生命卻永不會完結，直到那歌中鮮紅的太陽照遍全球的明天。